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3月25号。这一期咱们聊一个励志故事，也就是我们的榜样，或者是大学生的榜样，找不到工作的大学生的榜样，叫赵昭养牛。这个我在以前讲过一期，今天为什么又要讲？因为今天我又看到了一些报道，发现赵昭养牛真的非常励志，可以说是我们年轻人找不到工作，年轻人没有方向、没有目标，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学习的榜样，自我鞭策。我们通过赵昭养牛，要反省自己为什么不行。这么多年，你努力了吗？你现在这个田地，这个境遇是不是跟你本人有极大关系？关于赵昭养牛，大家可以看视频介绍。现在大家说一个事儿很厉害，喜欢用一个字来形容，牛。我干的事儿就和牛有关。我在我们老家南阳养了4000多头牛。说到牛，其实我是既熟悉又陌生的。我出生在白河岸边，南阳黄牛是这里的特产。我从小就见过老黄牛，但因为一直上学，和牛接触并不多。大学毕业以后，我做了一个让大家都想不到的决定，回乡养牛。当时家里的亲朋好友都觉得我太冲动了，他们劝我：你懂养牛吗？养牛又脏又累，你一个姑娘家干得了吗？放着城里好好的工作不干，为啥回来养牛？其实我做这个决定虽然听起来有点离谱，但却并不是一时冲动。大学毕业，我在城里找了一份不错的工作，但往返于城市和农村，我发现城市发展的日新月异和农村的相对落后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我觉得我们这一代年轻人考上大学的目的不应该是为了离开落后的家乡，而是要回来改变家乡的落后。于是我怀揣着返乡创业的梦想，决定回乡养牛。一切从零开始，我创立了养殖专业合作社。当时没有资金，我贷款买来了牛犊，盖起了厂房。没有技术，我抱着专业书籍啃硬骨头。没有经验，我虚心向村里的牛把式请教。我从50头小牛养起，慢慢发展。理想很美好，但现实很骨感。2015年，在我创业的第7个年头，我的养殖场也有了近1000头的规模。当我有点小得意时，出事儿了。牛群出现了大规模的疾病感染，当时的牛价也出现了持续低迷。我经历了一段非常难熬的时间，也想到过要放弃。但每当我感觉快要扛不下去时，我就会问自己，我干的事儿对我来说是拓荒，面对困难我要怎么办？是抱怨躺平，还是像牛一样负重前行？这是赵昭，应该是在央媒上面，在全国的电视观众面前介绍自己的心得体会。根据喉舌的报道，赵昭养牛，他从50头牛一直到4000头，就是2025年2月份已经是4000头牛。不过巧的是网上还有一篇报道，这个报道名字叫赵昭和乡亲们共奔富裕路。奔是3个牛，应该念奔。这个媒体是叫中国人大全媒体记者徐航，这个不是编造的，他是哪天报道的？是2024年11月29号8点，也就是大概3个月前，发表在中国人大杂志2024年第18期。我们一起看看这个文章怎么说的。这个都是官方的媒体，应该不会有假。他说，烈日当空，一群黄牛在养殖场中悠闲的纳凉，有的慢慢悠悠嚼几口牧草，有的打盹。全国人大代表，河南省南阳市南召县奔奔养牛养殖专业合作社理事长赵昭正在智慧监控屏前密切关注着牛群动态。他这个给我感觉他是现代化的养牛，他是通过监视器看，他不是骑这个马跟着牛后面追。他说，外边的发展日新月异，留在大城市是许多山沟沟里走出来的农村娃的愿望，可一回到家里，路是破破旧旧的，我心里真不是滋味。在外求学的赵昭萌生了一股念头，他要通过自己的努力，让家乡人过上好日子。
你看看这个初心多么让人感动。确实，人家一般人学习是为了改变自己嘛，知识改变命运是改变自己命运，让自己过上好日子，草鞋变皮鞋。但是赵昭不一样，赵昭他上大学的时候他已经立志要为乡亲们过上好日子努力，这叫格局。总之不是一般人，就差在鱼肚子里面塞纸条了。但是我想随着形势的发展，以后很有可能要往鱼肚子里塞纸条。2008年24岁的赵昭做了一个让亲朋好友看起来十分不解的选择，放弃在郑州的白领工作，回到家乡南召县泰山庙乡冯庄村养牛。2008年那个时候大学生就业也很难，但是没有现在这么难。那时候就决定回家养牛，这绝对是个非常有魄力的决定。08年奥运会那是中国高光时刻，那时候村里人都说这姑娘不务正业，肯定是在大城市待不下去了，才回到山沟里养牛。山里的农民祖祖辈辈都养牛，能有啥出息？周围没有人支持，不服输的赵昭憋足一口气，养牛一定要养出名堂来。那时候村里人都说这姑娘不务正业，肯定是找不到工作或者找不到好工作。但是很有意思，媒体报道比较遗憾的地方，他就没说赵昭是在哪个大学上学，学的什么专业，或者在什么地方上大学，是哪个大城市。好像这个记者或者媒体似乎是有意无意的把它略过，没提，甚为遗憾。一般的这个媒体报道的时候不提什么学校什么专业，那总给人感觉好像这学校肯定是不正经的，不值得拿出来提一下。买牛犊雇工人，没有资金，赵昭借钱盖起了厂房。这个不要看他写的很简单，字越少越简短，事越大。你想一个大学刚毕业的学生，你就能融到钱借到钱盖厂房，这个不容易。不会养牛，没有技术，赵昭跑遍郑州的图书市场，淘到了当时能买到的所有养殖技术图书。你看这是自学，买了很多养猪方面的书。牛生病了，他又化身牛大夫，给他们吃药打针，身兼多职，不仅要盖牛棚，要融资，自己还是牛大夫，还是兽医，都得会，身兼多职，一般都这样。凭着像牛一样的踏实勤劳，赵昭把养殖场规模从40-50头牛提升到如今的2800多头。你看，这个可是2024年11月18号发表的文章，那个时候赵昭是2800头牛，从50头养到了2800头，然后2025年2月份就到了4000头，也就是这3个月又增加1200头，这叫河南速度啊，这叫郑州速度，这你不服是不行的，人家这叫速度。如果照这个速度，那现在恐怕上万头了，现在已经3月份了，不敢想象，这确实赵昭养牛是火箭式增长。凭着一股不服输的牛劲儿，赵昭走出了一条集养殖、种植、农业机械化服务、无份资源化处理的养殖新路子。你看，但是不是普通的养牛，他还提供农业机械化服务，不知道不太懂什么意思。种植种什么？种牛吃的草，应该是这样的。粪污资源化处理，那肯定就是牛粪，把它变废为宝，资源化处理嘛，听上去都很美丽。你看养殖规模一步步发展壮大，赵昭并未忘记初心，他要和乡亲们共奔富裕路。在他的带动下，周边500多户村民发展养殖黄牛，种植饲料玉米，种植双苞菇等产业。这双苞菇跟牛有关系吗？牛吃双苞菇是吗？那也就是说，赵昭他已经跨界发展了，他不光养殖牛了，他还搞这个经济作物双苞菇。这个确实这是在乡村那叫致富带头人，经济收入大幅增加，乡亲们过上了牛日子。我就是个土生土长的农村姑娘，对这片土地有特别深的情怀。担任全国人大代表后，围绕3农问题，赵昭提出了多份建议。广袤的农村天地间，他总能找到方寸的履职启迪。村里人总爱叫我姑娘，有事没事都喜欢找我拉家常。除了在养殖场忙前忙后，赵昭把其余的精力都放在了为民发声、建言献策上。这份中国人大刊登的这个文章，这个报道，赵昭和乡亲们共奔富裕路。为什么3个月前赵昭他的养牛从50头到2800头，仅仅过了2-3月，这数字也神奇的变成了4000头。当然了，我们不能排除，确实他养牛有自己的独特的技术，有自己独特的模式。他3个月增加1200头，不是没有可能。但是你要知道，他是在什么背景下逆势扩张。我们在网上
抖音上面非常多这样的养牛这些 UP 主，他们自己拍的段子，自己可以在网上看一看。我看了一个 UP 主，他的情况有点类似于赵昭，也是个女孩，她也养牛，好像跟她老公俩，她就一把抓，就是兽医、种植、饲料都干。大家可以看视频。河南的赵昭养牛从50头，几年的时间养到了4000头。我从我们家20头起家，弄了那么大的场地，弄了好几栋的圈舍，但现在才100多头牛，负债好几百万。我也在想是哪里出现了问题了呢？我们家啊，我告诉你啊，少爷，我们家老吕自己干啊，我们家这个圈舍场地都是我们自己的，完然后喂牛咱自己喂。但是他咋就能不挣钱赔钱呢？一头牛挣3500块钱，我想都不敢想啊！24年牛行最低谷的时候，就是牛身上的投资啊。我们家是140头牛，吃喝拉撒就是在家生活当中有一些小开支，100万，还一头牛挣3500，就是说。我就这点牛亏，我就亏了100万。这些年负债好几百万，咋负的债啊？牛不挣钱，干投资啊，干钱往里打。完然后24年牛行来个大跳水、大掉价啊！24年又开始创业了，创业包机打草，我们家包机打草又投资了60多万。但是啊，又来赶一个草的大掉价，好吓人啊！好几头都赶你，可能就是一步不赶点，步步不赶点。但是啊，牛价终于是熬回来了，一涨价。也涨了几十万的身价，但是草依然是因为草的价格一直都不好嘛。咱家这个是加工的玉米揉丝的小方包，这是我们家自己加工的。家人们看看这个草的白度，我们家这个草都在围栏里边，没有那个牛羊霸着，水分牢牢的控制在10个水之内的啊。这个是咱们测水仪我测出来的水分。来吧，咱们就随机扎，那你往里扎老费劲了，这草打的干度够用老实上了，看看多少水，5.0。家人们来再看看这边，看它的白度，我们家这都是在围栏围的啊，牛羊一点都进不去的。再来这边看看，5.2。够不够意思就完事了，上边扎起来，家人们，就看这草的质量，瞅着7.3，再上这边，来7.9，来再看看它的白度、它的碎度，试试草叶都有的啊。看看这草有没有土就完事了，有没有土就完事了。有想买好的玉米秸秆啊，揉丝的过下小方包，10个水保你们之内的啊。家人们要想给咱牛羊吃点好草的，来便宜价啊，白菜价，你们就联系我吧。他的经历似乎和赵昭差不多，但是他养牛那比赵昭就差远了，一共才养了110头牛，还居然他说赔了100万，这个成绩确实没有办法带领乡亲们致富，这个还是要从自身多找原因。为什么人家50头能干到2800头，再过3月也能变成4000头？人比人气死人，不比不知道，一比吓一跳。都是养牛，为什么差距这么大？还有那些农民稀里糊涂的养牛的，这个农村的老大妈她也养牛，结果养的负债累累，非常凄惨。大家可以看视频。好像一个这大羽牛17800，现在5、6千块钱。去年新贷款养点育肥牛，挣点。这牛赶就掉价，育肥牛赔了10多万，现在贷款还不上。现在这老百姓啊，真不好活呀！1斤苞米连一瓶矿泉水都买不上。像我们这个岁数，也就给家养点养殖，出去打工人都不要，都60多岁的人了。现在寻思，哎呀妈，这心酸呐！有时候活的寻思都像活够，整着老了，整出贷款了。现在贷款都还不上。牛不值钱，苞米不值钱。来年双咋活呢？牛上山场也得花钱，不上山场给家喂不起。上山场一个牛6、700，就是类似这样的视频，你在自媒体上面一找一大把，我也不能保证这些东西都是真的，有没有可能是这个摆拍？但是它引起了人们的共鸣。我在想啊，这个老太太养牛这么失败，养牛居然让自己负债累累，她差在哪儿？来分析去啊，这个老太太实际上她就差一个致富带头人，她就差一个赵昭。他们的当地就没有赵昭这样的人，哎，赵昭带领他们致富，教他们致富。你光靠自己致富是不行的，得有带
带头人，所以这叫和乡亲们共奔富裕路，就这意思啊。你致富没有领头人怎么行呢？那补贴你都不知道怎么领啊。那有人就说了，你看这个自媒体上那些养牛的为什么亏钱？是不是没有补贴？政府的补贴他们领到手了吗？这个网上都有自媒体有博主养牛的养殖的，他们也说补贴都有，但是把补贴领了之后还是赔钱。当然也有领了补贴不赔钱的，那就是补贴多领了，对吧？你只养了50头牛，你非说你养了3000头，你领的补贴是3000头的补贴，但实际上牛只有几十头，那你当然会赚钱。这个就涉嫌骗补。种植，你农业的经济作物种植都是有补贴的。你种了1个大棚的什么蘑菇，你非说你种了10个大棚的蘑菇，那你的补贴，对吧？那就不可同日而语。当然也有人对这种养牛提出质疑。最近不是流行这个人工智能吗？有 UP 主他就用这个 DeepSeek， 他向 DeepSeek 请教如何从50头养到4000头牛，有没有这种可能？大家看视频，如何把50头牛变成4000头牛？15年的时间，你是一个返乡创业的大学生，没有资金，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变。50头牛15年变成4000头牛，理论上可行，但实际操作难度极大。假设条件，所有的母牛都能成功的受孕，所有的小牛都是健康成长，比例1比1，忽略疾病和自然灾害。第一年呢，50头牛产下20头小牛，总数达到75头。第二年又产下37头小牛，都不要卖啊，总数达到112头。以此类推， 1.5 的15次方，15年之后按照 50% 的复利会达到4000头。这个 50% 的复利是什么概念？房地产的发展也没这么快啊，这是个暴利行业。但现实生活中呢，这个情况这个模型复杂的多。繁殖率能不能所有的牛都受孕？第二，一头牛都不许死啊，全部养活。第三，这个饲料成本一年会有多少？包括管理难度，我们有没有养牛的兄弟们？另外呢，50头牛到4000头牛要具备这样的条件，一个大学生甚至具备。另外啊，我们再问一个问题，养殖50头牛对于一个刚大学毕业的大学生能不能养得起？牛舍建设，简易牛舍也得需要20万左右，标准化大概是15到50万，还有投喂设备、清粪设备，其他的一些设备，还有种牛，按照5000一头预算，50头牛就需要25万。简易养殖的话大概需要60万左右，标准化养殖需要100万。那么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从哪来的100万？DeepSeek 给出的答案那是可以的，但是成功率极低。看着这个 DeepSeek 人工智能也不好糊弄。大家知道吹牛是怎么来的吗？大家知道有一阵子不有个梗吗？吹牛不上税，但实际上吹牛是真的要上税。能不能看一看赵昭交了多少税呢？会不会像加头老师一样？这很难说。你想想，4000头牛，如果要交税，恐怕这个也不是个小数，这绝对为当地的经济税收做出巨大的贡献。这里我们要说两句潘东来。我对潘东来的评价，如果作为一个当地的一个企业，他对职工好，他又拉动了当地的经济，他把全国的零售爱好者、有情怀的人，给他不管什么手段给你忽悠到许昌去了，在那儿消费，把那个潘东来搞成一个景点，11打卡，潘东来打卡的比河南郑州什么5A 级景区的要多。我觉得这是个成功，你为当地经济做贡献，你为职工负责，对吧？他的职工待遇不错嘛，不是听他自己说的，1年180天假，对吧？连清洁工工资的6000以上，那是相当不错的啊。从这个角度来说啊，我觉得潘东来是很厉害，但是一码是一码，你不能愚弄大家，你这就是玩流量变现，玩一种情怀，你千万不要扯什么资本家愿意多分钱，什么这个那个的，你不要误导大家。其实你本身你把事情说清楚，你这个值得别人这个叫什么佩服。作为一种商业模式，它没什么好说的，他把全国人叫去朝拜在那儿，他很多东西卖的稍微贵一点无所谓，也没有骗你，你愿意买，它质量也不错。潘东来到现在为止，你投诉的质量的少，人家品控也很讲究。你非要说它不足的地方，它就不能复制，它只能在那地方搞，它只能搞1-2个店。你说你能不能，你这么服务这么好，能不能在我们家门口开一个？能不能在杭州开一个？能不能在上海开一个？开不了，去哪儿开都是分流，把流量分走了。它跟山姆不一样，山姆你看越开越多，现在60多家，我估计再过2年100、200家都有，可以复制。所以说
胖东来这个模式，你为当地经济做贡献，他那一年100多亿、200亿的销售额，那对当地来说，那可不是个小数。他能解决几百职工或者上千职工，得让他们待遇不错，这也是好事。为当地经济做贡献没毛病，但是你不能误导大家。你这本质上是一种放卫星，集全国的流量来搞你这一两个店。养牛也是的，对吧？如果说你真的养牛，你能带动当地致富，这是好事，有什么不好的？但是你也要搞清楚，你要把账给大家算明白。你养牛怎么赚钱？是靠讲故事赚钱，还是靠补贴赚钱，还是靠什么赚钱？还是靠别人捐款？你说胖东来，你能依靠许昌当地消费发展起来吗？一个商超，它不是以本地消费为主，它是靠什么？从苏州坐高铁去，从兰州坐高铁去，这种消费能持续吗？到底是去消费的，还是去找情绪共鸣？不要反制，不要降智宣传，为了包装，为了树一个典型，你这么去宣传，迟早是要败露，一地鸡毛。华西村的教训难道还不够深刻吗？10几年前啊，你要在网上说华西村不好，多少人过来骂你？就像你现在说胖东来有问题，马上有好多人就像蛆一样的过来，他就不能容忍你去质疑。他们习惯弄虚作假。上个世纪60年代，为了应付很多人的检查，说你这粮食大丰收吗？你不是亩产1万斤吗？粮食人家有办法把粮仓下面都是稻草，上面堆上稻子，那就这样你也凑不够那么多仓，那怎么办？把别的地方人借过来，别的地方粮食先拉过来堆到一起，上面人一检查发现果然不少，就跟现在很多人养殖养牛一样，对吧？得到政府补贴，他在政府派人来检查的时候，他把十里八乡的牛全租过来，一头牛一天50块钱，80，有人给100，租3天，这个报道都有，基本的骗捕手段嘛。等到这个牛的群众演员，牛变成演员在这儿，等到检查结束，把牛再送回去给人结账，牛成了演员，而且牛这演员一天收入不比无锡什么电影城、什么影视基地的群演工资低，人工资高得很，这样有补贴。太阳底下没有新鲜事，还是那一套，弄虚作假、浮夸。所以我为什么反对胖东来这种模式，他这种宣传模式，这种误导？因为照这样下去搞，最终是要回到上个世纪60年代，最终可能导致饿死人。就是这些胖东来的徒子徒孙，他就不愿意去想一个问题，既然那么好，为什么不能复制？这个跳过，他会略过，他就不考虑。山姆一年开多少家店复制，每个店都非常火，为什么？这些不在他们考虑之内。很简单，如果你十里八乡的都宣传自己亩产万斤，一个新的问题就出现了，没有那么多粮食往哪儿拉，没有那么多粮食用来应付检查，所以十里八乡只能有一个村亩产万斤，其他的不行。哎，如果你这个县都是养牛大户，那不乱套了吗？那牛这个演员他就不够，赶场都来不及，那你还得从内蒙调牛过来，那牛也是牛生地不熟的，容易生病，水土不服，所以他搞典型只能好多地方再搞一个典型，你不能全国都是典型，那就不行了。道理就这么简单。所以说几十年过去了，很多东西没有改变，还是以吹牛为主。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